最近这个行政院长要拿1400亿还是多少亿要来照顾中小企业。但是我们来看看他们之前做了些什么。经济部中小企业处针对中小企业有一个白皮书，数位转型从2021年讲到2022年，光是前瞻预算每年都有约13亿。但是我们要问，这13亿到底花到哪里去？有没有针对中小企业？就举例，我们政府现在要帮观光产业，在2019年，从大陆来的观光的朋友是271万，在各国来的旅客里面是消费额最高的。可是我们现在看，开放各国来的旅客，就是不开放陆客。难道这是照顾中小企业吗？我们再看经济部要争取250亿做疫后的特别预算，帮助中小企业升级。怎么个升级？可不可以讲出来给我们听嘛？以前在前瞻就每年拨13亿，你说我要去帮助，到底怎么帮的？我们是高度的怀疑，他这就是只照顾他们自己的小朋友，他们只去照顾他们自己。蔡总统去年在12月31号召开国安高层会议，宣示协助传统产业与中小企业朝向低碳化，但经济部工业局推出的以大带小的政策，却被中小企业质疑是把错卖、抓错药。我们真的是要问蔡总统，问一下陈建仁院长，问一下经济部长，问一下中小企业处，你们到底要帮中小企业什么样的忙？商也即将出口到大陆，但是昨天郑运鹏说，这是国民党又要被捅一下。郑运鹏或者相关的民进党人士可能不清楚，蔡英文在元旦的文告提到，后疫情时代两岸也要进行有秩序的交流。那这一次夏立言副主席到中国大陆去，是因为疫情期间很多的台商面临很多的问题，他也期待协助，才会到中国大陆去访问，了解他们的心声，反映给当地的主管机关，完全是希望能够协助台商，也符合蔡英文总统对外的宣示。因为外界有质疑说，夏立言上次才去，然后是人家认为是为了9合1，这次去好像是为了总统大选。总统大选离现在还有1年多，这样的想象太模糊了，我觉得跟2024的大选没有任何关系。